吃到一半忘了跟大家说了，我的那个同学帮我带来一些好吃的，因为我委托他从超市帮我买的嘛，买了半个那个烤鸡，然后2条鱼，这个是凉菜，这是粉丝，然后这一片是面包。怎么样？我今天的伙食还不错吧？因为我的朋友终于帮我把我所需要买的那些东西都给我买回来了，不只是早餐的那些东西，还有罐头，还有一些蔬菜啊，蔬菜没有，说错了，水果就是香蕉，那个西红柿，还有那个橘子。因为我跟他说，我说我现在隔离的这个房间里面没有厨房，不可以自己做饭。我说你就给我买那些现成的，可以直接吃的就可以了。然后他说行，最后他又给我买了几包方便面，因为说实话，偶尔吃一包方便面可以改善一下自己的那个口味儿，因为现在我的那个嘴巴不是很吃什么都没有味道吧，稍微吃味道重一点的，不然的话每次都吃这些东西根本吃不下去。是啰嗦了这么多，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现在的症状。我估计你们一看我现在的症状，很明显感觉我今天比前2天好太多了。我也是这么觉得。我刚刚洗完澡，然后我委托我的朋友从我的那个原来的房间拿来的那个吹风机和梳子，因为不然的话，我之前洗头都是自然干，因为一自然干的话，头发干得很慢，本来头就不舒服，如果这样不用吹风机吹干的话，这样头会更痛。今天是咳嗽比昨天要轻了很多，基本上不热了，头也不怎么痛了。乏力的话，如果要是不是那种很特别重的那种重体力，就是说你提个包啊，或者那种，就是正常走路或者那种的，已经完全感觉不到了。只不过昨天发生了一个小小的插曲，就是昨天我不是拿我的东西去那个另外新的一个隔离楼嘛，然后在路上出汗了之后，那个就睡觉了，中午也没怎么吃饭，然后晚上的时候，由于白天睡得很多，晚上就睡不着，可能是中午出汗出的太多，再加上一回到房间里一热一脱衣服，然后受凉了，然后拉了2次肚子，其他的都没有什么。不过今天我完全没有拉肚子，就是可能是喝了热水比较多，给缓过来了。我每天除了吃那个莲花清瘟还有消炎药之外，我也吃这个药，这个不算是药，这个是维 C，就是这是俄罗斯的维 C，然后每天吃4粒，早上2粒，晚上2粒，感觉就是像吃糖一样。我没有感觉这个维 C 吃完之后，就是它明显的效果是什么，但是很多很多人都说，等一下，很多人都说，他说这个药就是吃完了之后，它可以改善你的那个体质，然后提高我的抵抗力嘛。我隔壁住了一个越南人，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得清楚。我估计他开窗户了。我室友就是一个越南人，没想到我现在我隔壁的我隔离的隔壁的房间还是一个越南人，唉，比较吵。是那个什么，我跟大家说一下，我是从上周4开始生病感冒的嘛，今天是周5，我算了一下，大概是已经9天了。9天的话，按照还有几天，还有6天的话，我就该做核酸检测了。然后做完核酸检测之后呢，就可以，如果要是核酸检测呈阴性，我就可以出去了。但是我比较担心的是一点，因为这个事情曾经在我们这个学校发生过一起，就是在10月份的时候，有一个中国留学生，他是在10月份的时候被一个韩国人给感染了，然后那个韩国人只隔离了半个月，韩国人就恢复了，但是他隔离了1个月。我不知道为什么他需要隔离这么长时间，但是我听到消息说是他也是那个刚开始感染的时候是那个发烧，浑身没有劲儿，但是他不咳嗽，但是他也是跟我差不多吧，就是持续了1个星期到10天左右的症状，然后半个月左右就好了。好完之后，他已经恢复，就是说和正常人一样了嘛。
但是医生在给他做核酸检测的时候，他还是呈阳性，也就是说，即使你现在已经不发烧也不难受了，但是你的结果还是呈阳性的，所以你需要再隔离半个月。所以他一共隔离了半个月，一共1个月的时间，他才从隔离的房间回到他自己的那个隔离楼。所以我比较担心这个，我就怕，我不是怕病毒，而我是怕再隔离半个月，还需要在这里天天吃这种俄餐。即使我朋友给我送的这些东西，我吃也吃不了几天，因为买东西买多的话，放冰箱你吃不完它就坏了。所以我也不太愿意经常那个委托我的朋友嘛，所以我也跟我之前帮我的那2个朋友说了嘛，一个是一个我的那个外国朋友，还有一个中国朋友，我说等我好了以后，我出去，我请你们吃火锅，他说行。然后我主要就是担心再隔离半个月，然后隔离半个月之后呢，所有的自己的事情都不能做，这是比较麻烦的。还有一个就是在房间里待着，你想人要是在房间里待时间长了，尤其要隔离1个月，你说那种滋味啊，我就像是那个被关在笼子里小鸟一样，就是想要出去，但是根本出不去的这种感觉。我希望我在下周3或者下周4做核酸检测的时候可以顺利通过，因为我现在感觉我自己的身体明显比我刚刚就是做完，明显比周1或者是周日那些天好太多了。所以我感觉我现在的症状已经恢复的80%或者90%了，估计明天后天我应该就恢复的差不多了。